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游戏爱生活的小童。前段时间呢，我发的视频呢，全是游戏手柄的开箱视频。今天呢，我买了最终幻想重生的纪念手办。我个人呢，非常期待这个手办的做工到底是怎么样，非常期待。我们一起来开箱来看一看。好，就是这些东西。这个是 DIFA 的纪念手办，这个是克劳德的纪念手办，然后呢，这个是 FF7 的 CD 音乐 CD， 这个呢是米迦德观光手册，是 FF7 原版里最大的都市米迦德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些小的装饰品、挂链，还有一些手绢，全都是最终幻想7主题的。好，那我们首先今天呢，主要我们就开箱呢，就是这俩手办啊。那我们呢，先来开箱克劳德的这个手办，都是全新的，空调都没有开。把这个是，先打开克劳德的这个。在里面是这种状态。好了，现在克劳德的里面的零件都拿出来了我们看一看，这是一个支架，这是支架的上半部分，这个呢是克劳德的那把经典的大剑。我们来看看最主要的部分啊，克劳德脸还是很漂亮的，身体做工还是非常的不错，我个人认为做的非常的不错。手臂的部分也是好，我们把它组装上看一看。剑的部分，非常的帅。这个动作是非常的做工非常好，动作这个瞬间这个招式的瞬间也是非常的帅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来打开这个DIFA的纪念手办。DIFA的这个手办呢，好像没有组装的部分，已经是这种状态。DIFA的手办拿出来了，这个也是做的非常的不错，不愧是最终幻想重生发售纪念的手办。看一看细节。上面是一只海豚的形状，非常的漂亮。
脸的部分也是做得非常好，非常的生动，动作非常的生动。头发来看一看，搁在跟克劳德的搁在一起就是这种感觉。克劳德的因为有这个剑，所以整体的高度要高出很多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克劳德和蒂法。另外呢，这个是2020年，最终幻想7重置版发售的时候，的手办出的手办是这个 Diva 的这个 Dolores 版本。这个呢，我们跟这个重生24年4月份发售的这重生纪念手办做一个对比，比例是不太一样的。如果我们单看这个的话，是这种感觉。好，这就是这次给大家带来的24年4月份最终幻想重生发售的克劳德和蒂法的纪念手办的开箱视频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